好，欢迎回来。我们现在要进到的是这个，哎呦，是我们这个 B 组的晋级，胜者组的晋级赛啊。这边第一张地图来到的是这个好奇心地图右下角蓝色虫族 Ragnarok， 然后地图左上角是黄色人类 Cure。好，我们这个黄先生已经人不见了吗？哦，黄先生醒醒！黄先生，你要坚持，你要坚持。黄先生想睡觉觉了，小朋友半夜三点钟已经要睡狗狗了，都已经睡到梦乡里面去了，好吗？我看到一个笑话，我醒来了。笑话，就有一个人说，老师说毕业门多一毕业门槛要多少分？他有一个回答说600分，然后那个人就问他说：“你报名了吗？”“报啊，你嘞？”“我也报了。”“Are you ready for the yes I are topic？” 然后 “Yes I are。”“Yes I are。”我刚看到那个我就笑醒。最近每天都会看到那张梗图，是不知道为啥，可能太好笑了。哦，洛哥打了没？在败者组了，不要紧张，很快就回来了。他是地狱回来的复仇者。啊，这把只要结束了，我们就剩两把了，离我们这个奇幻旅程越来越的终点越来越接近了。你发现最恐怖是 RNK 赢了，你知道吗？我沉默了一下，想了想，确实。很恐怖哎 ，RNK 赢的大都很恐怖哎，真的，等下就会是又一把的 TVZ， 对啊，哦，这边 QA 是不是要打他之前常常拿出来用的那个三兵没有医疗艇的那个枪兵到处游走的那一招？你说的没有错，又是这个东西啊。哇，他现在躲上去了，我的天！这叫虫族吗？人的东西已经飞得够慢了，你还想怎样？啊，都给你 buff 过一次加速了，你还想怎样？给你飞得跟凤凰一样快如何？好，当然好啊！你问了这个问题，我当然会回答你，当然好、啊。哎、欸，等一下出事，你们都没有良心啊！啊你是把人家西北掉，你知道吗？毕竟是神族提出来的，我当然没有，我没有理由拒绝吧。我没啥，反正妈的，给你们看不看都长得一样。哎呦 ，RNK 看起来，他想用蟑螂走这一波枪兵了。那我怎么觉得用蟑螂手偏亏啊？会吗？我也在想，如果遇到蟑螂，不是可以 all in 吗？ all in 的就嗝屁了，你知道吗？欸、超多的、欸，可以嗝屁了。我说 all in 虫子就嗝屁了，对吧、啊？等到是他们这三 BB 就应该要有一套是五 BB， 三 BB 接五 BB， 只爆枪兵，然后 all in all 出来。听起来是不是很强？嗯，我跟你讲，听起来就很像你哪一天在美服收天梯会遇到的东西。对，然后你输了你就把键盘砸了，白痴哦、喔！就是你收到一个美服5400分、5500分会团，对，会打的东西。哦，这边看到，这边看到这个枪家里的兵，又家里兵就不见了。我、哦、那边爆超级多蟑螂来手，哎呦，
欸，他会不会想要直接硬推回去啊？他是不是觉得，哦？还真别说 ，Q 我真的用过靠北啊！我就说嘛，我身为一个专业的人族玩家，我怎么可能不懂这些人族在想什么？啊，这个蟑螂比枪兵还多，是我错觉吗？当然不是啊。嗯，爸爸老师，你知道我现在心里在想什么吗？干嘛？你在想软绵绵的床是不是？没有，我在想我的灵魂正在受难。没事啊。啊，大不了两枪兵过来，先把这只王虫给抓了，很聪明。哦，这边 RNK 先升了一房哦。应该一攻，那应该是瓦斯，哎、欸，瓦斯刚，应该有两个进化师吧？可能全部一起提提。刚刚没按到，刚瓦斯不够。我还可以知道他出这个蟑螂，前面防守机动性比较差，边边好像都已经包塔他好了。哎，就等你来，就削你这老狐狸，想不到吧？哎，爆雷船！你好啊，嗯，看今天会下雨，好像会吧？听说今天会变天。然后就会变天。算了吧 ，CD 秒了，很聪明。因为基本上从那种爆蟑螂的，你只要能限制他经济的话，其实他也很难打。你的灵魂会受难，还是要我布一颗大火球给你尝尝？所以到底为什么要在棒球场喊这个话？你的人生到底遇到什么困难？干他妈！就那个摄影师在那个现场，那个摄影师导演，那个导演在搞，你知道吗？他就说：“哎、欸，我们缺了一点素材，反正那个活动是我们公司的。”他就跟我说：“哎、欸，我们缺一点素材，你帮我喊，就是你帮我录一点素材好不好？”然后我就说：“好啊。”然后他就说叫喊，叫我喊个什么东西。哦，然后我就想说干啊，反正因为那一天现场是有那个大法师开球。然后就他妈的就想说喊个什么吃我的大火球之类的，然后他妈的原本第一次，不是他还叫我在球场里面喊了三次，所以人家觉得是个怪咖。对啊，他跟我好奇怪，到底是你在拉米狗球场吗？对啊，我第一次拍完，他跟我说他觉得这个素材不够好，然后再叫我拍第二次，然后再拍第三次，结果我一看就知道他用的是第一次的素材，奇怪。没办法，你后面越拍越烂，他等于是第一个。哇，这个双线好像会打伤哦。可以把龙杀，但是一妖精都没了。我们点，给他奇怪阿光这边杀七龙。奇怪，我怎么觉得刚把那两只火蟑螂点的更赚？我也觉得点火蟑螂该赚一点，不过还行啊。他点把农民点一点，点到十七龙也还能接受，去赚点。加油 ，Q 啊！现在主要是。RNK 这边的经济不够好，所以他等一下有点换不起。不过这边有一个，哦，他玩了一波买地蟑螂，看门口有反应。哇，门口有！讲道理，这个那么大，看得出来吧？你又不瞎？不是啊，门口有飞弹炮台啊。你好哦。我要叫我爸爸。靠飞弹。啊，那这样子 ，RNK 这后面就要赶快再把自己的科技位往上跳啊，三本一定要往三本上面跳啊，把那个狂狗到不了了 ，Q 要出门了吧？他在跳了。
波直接推在脸上，而且主要是这一把，因为前面 Q 的节奏打很快，所以 RNK 这边重开其实是没有扑等出去。边再来麦地章再来，但是门口的 Fantai 都看在眼里哦。哇，这个地方被架住，没有那个飞毛，完全冲不开啊！这个地方已经解给了。上面又绕了一小波兵过来，进去洗农民。这个地方下面的矿应该也守不了了，三本好了，但是没有飞马，对吧？没有资源去做飞马啊。但讲道理，他只要能把这个地方扛住，哎，这样冲头很认真，冲不来啊！啊，直接打 GG 了，直接放弃了。加油 ！Q， 这个被人类打到这个地方，基本上就没救了。对，除非你有飞马啦，不然这个地方基本上冲不太开。在休息啦，兄弟们。等一下啊！啊，这把不完，剩两把。怎么还这么多？黑沙说：“你还没有抽到全部的龙。”我知道啊，我知道很多种龙啊，但我只想要凑满七，我只想凑满七彩大屌龙。其实它有几种颜色，它总共有几种？啊，你有没有抽啊，廖晨？我看一下我抽到什么东西了。为什么我都抽到一些？哎呦！哦，我现在有两个黄色，我现在有三个黄色大角龙，四个红色大角龙。好，我们来到的是第二张地图，永久连结地图右上角，吃了虫蛛 ，RNK。哦，我还抽到一只龙在笑，他在笑我。是啊，笑你抽到这个龙啊。然后地图左下角是黄色的人类 Cure。看你把 Q 要放什么战术，而且等下打完好像还有采访，有吗？有，他们刚刚中间修很久，就是因为每个就是出现的会有采访。啊，你们都是大屌龙的爱好者，是不是？你有黄蓝绿的大屌龙、啊、你有黄蓝绿，哎、欸，我有红黄蓝，我还没有绿色的大屌龙、欸，干，我可以跟可以卡片可不可以换呢、啊？但是应该可以换吧？没啊，三张刚好都是，靠，被笑死！你有抽哪个选手吗？
下有人在搞哎、欸。3K 什么东西？开场打了一个，打了一个速狗开、欸，他这边要狗先往外绕，然后等一下会有一大波速狗冲上来。然后 Q 又是三兵。哦。来了来了，听说你的枪兵站在这种地方，没死过是吧？没死过是吧？直接冲上去包掉你！来了，怎么会有狗术？太可怕了吧！啊哈哈！我去！哦不，二矿没了，永远不要下来。你别送吧，安可，我也是。真的是一条龙。可以赢了，我很害怕、欸。没事啊，刚刚死了一点枪兵而已啊。毕竟 RK 也是爆前期爆了很多狗在打这波的。真的吗？你上次输掉就可以下去了，算出来，反正就缩在枪兵全部缩在那个斜坡口那边啦、啊。如果就算等一下有一波更大波的狗来，基本上你斜坡卡住问题也不大。啊。这三兵对吧？可以选择找个毒爆升二本，感觉是好一点的选择。可是本来下了 BF， 不知道是，我怎么觉得看到了一个画面？什么画面？这波枪兵过去打一针把人顶死的画面啊？好像不会，不会吧？毒爆都在变了，他要上来把毒爆啪啪啪啪，然后打完，然后往前再甩狙，一直甩。可以吧？区区六颗毒爆，没什么难度吧？我不信。我主要也是他 这一波这样子往前逼迫这个 RNK 这边这么早变这个毒包虫，你在家里 RNK 自己家里的科技也会比较慢，你知道备用弹已经下去了，农民就是一轮软的事情而已。我很怕他等一下按飞龙的那一刻直接猝死、欸，不会吧？后面医疗艇要接出来了，很好啊！我现在只希望赶快结束，我已经不在乎谁获胜了。接出来了，欸，真的很有机会猝死哦！这个 timing， 如果等一下飛龍这一波就这一波，我跟你讲 Q 了最强就这一波。哦，不过好像有狗看到，有看到医疗艇出来哦。欸，正面响应包。这波很多，按了五条飞龙。哇，这位置真恶心。对吗？我觉得现在是冲过来，他东西就不见了。又来两船。
他们往上甩，这边在这边有女王在顶毒爆滚过来，不过坦克只有一台，但这台坦克很强，在点毒爆，在点毒爆。往前再起来，往上运，上来把妖精打了，好。哎、欸，但是飞龙在送，等等，飞龙在送。没事没事没事，解决了解决了，不要怕，没事没事，自己人自己人。好跑，轰，坦克接着轰。哎呀呀！一颗毒爆！哎呀，这个丢下来的。哎、欸，等一下，等一下，怪怪的。等一下 ，RNK 能这样冲了吗？他就疯了。是啊，那个位置还是卡的有点恶心。对，而且最重要的是，刚飞躺换的差不多了。哎、欸，还在点毒啊！把毒爆点完了。Oh my god！ 你这个等你这个枪兵甩枪训练 Q 了，是不是没有练过、啊？那个你知道？那叫什么？就是微操地图里面有那个吗？枪兵，有那个枪兵可以去激活毒爆那个，你知道吗？知道。他是不是没有玩过我们做的那张小地图？他应该去玩一下，跟那个超白痴。哦。后面闹了一波部队。没事没事，换家换家。哎，这个正面。这枪兵绝对不能被撞哦！点点点毒爆，点毒爆！哇，这建筑学有两层呢，直接守住了，可以哦！啊，那建筑学有两层呢，太阴爆了吧？这什么鬼东西？很好啊，观众觉得点的好都是好事啊！你们都那么强，我打不过你们。后面还在截，后面还在截。哦，这边有一大波兵，等一下，有一大波兵，等一下，这波兵是不是打不过啊？枪兵要甩，枪兵要甩，枪兵要甩。我们正面，哎、欸，这边很多毒炮。嗯，跑得很快。好 ，RK 直接把这矿放掉了，这地方死不了，没重开。奇怪，这个不守型吗？然后下面那个矿好了，下面那个矿好了，先过去采吧。然后这边再把 RNK 这边再把兵往 Q 的家里塞哦，但是这里枪兵很多，这应该打不赢哦。的局面啊，感觉 Q 应该要等到二攻二防吧，二攻二防的时候再推一波可能会好一点。但他现在还是要出去压一下飞龙，他不能让飞龙在他家过太久。哎、欸，这两团可以。再顶一次那个。站起来，站起来！我靠，怎么这边又一台坦克啊？而且右边这一波兵，哦，他要汇合一起打一波吗？他以为他要直接走右边，但正面这里，枪兵再走，枪兵再走。好多飞龙狗的毒爆、哦，哎，两个坦克。这边绕了一波狗过来，看一下这三矿有防守吗？有、哎，好像有听到打真枪兵过来，飞飞。嗯，不是听到你刚刚打嗝的声音，都没有听到打真枪兵的声音，你是不是把我声音盖住了？没有，没有吧？好，这边三台坦克架在这里，但是飞龙在后面，感觉好了，后面有枪兵保护，我 Q 的视野就很好。好，飞龙加狗换家，只有枪兵守不住了，把你全都吃了。有，打断他的鼻梁。啊，这边被架住，而且主要是这边还是没有重开啊，这里没有重开，还是有点难冲，可能要分两边。哦，后面有，后面包回来了，后面有部队包回来。包了吧，要包了吧。朝上面冲，好可以。人族的坦克，人族的坦克感觉不太够哦。哎、欸，没有，我打。后面要来接一坨兵。打穿了，打穿了，穿了。打穿了。太棒了吧！后面真的接兵力。没有，做两把，只有三把，做两把而已。哦，不好意思，我已经不知道精细是何系了。嗯，感觉你需要去听一下那个。去听一下那个我们这个最潮的孔明开场曲。
叽叽叽叽棒棒，提振一下你的精神。我已经忘记那首歌怎么唱了，你知道吗？我来听一下啊，怎么讲？哈利皮克们，啊，那这边先恭喜这个 Cure 鼻祖这边率先晋级的第一位选手。